1楼的鲨鱼终于对上了4楼的鲨鱼，但令1楼鲨鱼车柱英感到意外的是，像陶贤宇这种懒散的人为什么会主动出手？陶贤宇随意着反问：“你知道又能怎样？”下一秒，车柱英的拳头便到了他的脸上。就算陶贤宇不说，他也能猜到是那个女人在搞鬼。陶贤宇挨打后还是一副无所谓的样子，那么车柱英便再次狠狠给了他一拳。强大的力量令陶贤宇的整个身体倒飞出去。车柱英现在只想知道天龙的这帮家伙到底想干什么，但陶贤宇只是想睡觉而已。他小时候就因为嗜睡导致煤气外泄，幸好家里的狗狗康宇叫醒了他。虽然康宇叼着棒球想跟陶贤宇玩，但陶贤宇依旧只想睡觉。然而就在他躺在床上，康宇也叫个不停。被吵醒的陶贤宇神情顿时冷了下来，他认为睡觉是人类最重要的本能，可现在车柱英却在妨碍他去睡觉。陶贤宇的眼皮已经要撑不住了，他猛地一发袭击打在车柱英下颚处，车柱英短暂失去意识后立马恢复过来。陶贤宇现在只想去睡觉，妨碍他的人都是该死的。狩猎场内的刘海源知道少年监狱除了鲨鱼还有个重要人物，那就是25岁的韩秀雅。他现在是少年监狱第2馆的行政管理员，除此之外没有其他特殊经历。但周江灿据可靠的情报得知，韩秀雅是天龙常务理事郑雄的心腹。虽然他不清楚韩秀雅是怎么潜入不对外开放的第2馆，但他明白郑雄会利用韩秀雅对少爷不利。打猎回来的车江龙十分不屑，他并不把那头狡猾的野犬放在眼里。懒散的陶贤宇总是无时无刻不在打盹，在梦里的他完全感受不到现实沉重的疲劳。梦里的陶贤宇就像是普通人一样和一个孩子尽情奔跑，他希望这场梦能一直持续下去。但公交车司机却提醒他已经到终点站了，赶紧带着小狗回家吧，不然爸妈会担心的。被吵醒的陶贤宇十分不悦，司机还要赶着回家陪老婆孩子，但被吵醒的陶贤宇却抄着灭火器朝他砸去。监狱里的车柱英被陶贤宇打倒了，碍事的家伙消失后，陶贤宇也该继续行动了。处理完郑恩秀，他还能再睡10分钟。车柱英冷声问陶贤宇：10分钟够吗？不如我让你长眠吧。陶贤宇拜托车柱英不要妨碍自己，要不是因为车柱英碍事，陶贤宇早就美美躺在床上了。再次被击退的车柱英感到很奇怪，因为他发现陶贤宇一直只用脚攻击。车柱英内心隐隐有了个猜测，陶贤宇本想先把车柱英哄睡着，但车柱英要先验证自己的猜测，首先限制住陶贤宇下半身的行动，然后逼他用上半身应战。但陶贤宇依旧用腿攻击，并让车柱英别白费功夫了。不过这也让车柱英感觉自己没有猜错，那就是陶贤宇只会用脚。暗处的一台手机将战斗画面尽数开了下来。韩秀雅感觉自己还蛮有摄影天赋的。郑雄还是第一次从照片见到车柱英，他感觉车柱英跟车江龙不太像。像车江龙这种家伙竟然为了一己私欲把儿子送进监狱，实在是心狠。归正在倒是感觉这非常像车江龙的作风。郑雄一把抢过他手中的烙铁，车江龙为了达成目的，从来都是不择手段，这次郑雄也要来试一试。与此同时，车江龙正在扒狼皮，他想知道郑雄那家伙现在在搞什么鬼。周江菜一直有在留意郑雄常务的行踪，最近他发现郑雄与风险管理组接触频繁，车江龙瞬间便猜到了郑雄的意图。刘海源已经按照车江龙的指示开始行动了。在车江龙眼中，郑雄不过是一头野犬，而妄想成龙的野犬就该踩死。监狱内的战斗还在持续中，陶贤宇的睡觉时间只剩5分钟了。车柱英很好奇，他是故意用脚攻击吗？这对车柱英来说是好事，毕竟跟手脚并用的家伙比起来，陶贤宇的动作一眼就能看穿，不管是躲闪还是攻击，车柱英都能预测出陶贤宇的动作。他明白像陶贤宇这种高手肯定也知道这一点，所以车柱英更加不理解陶贤宇到底为什么一直不用手。车柱英的表现比韩秀雅想象中还出色，现在一切都在按照计划进行。韩秀雅成功让陶贤宇跟车柱英打起来了，他想要是这次计划成功，作为郑雄心腹的自己能当上天龙高阶主管应该指日可待了吧。此时韩秀雅不知道的是，远处已经有一杆大狙瞄准了他。不久前刘海源被车江龙派到监狱2馆执行任务，郑雄那伙人以为人外有人天外有天，但车江龙他们可是连天上的家伙都能打下来。刘海源确认好灰尘、手感、风向等一切都恰到好处，眼前是不能错过第2次的猎物。可就在刘海源即将开枪时，一只蛤蟆却挡住了他的瞄准镜，而那只狡猾的猎物立马就消失了。不过刘海源来这里可不是为了狩猎兔子，现在他该去做正事了。韩秀雅在察觉到异常的一瞬间便躲到门后，虽然他不知道是谁在偷看自己的背影，但这个行为还真是令人害羞了。监控室内的马元昌及外顶楼的监视器怎么故障了？不过他现在有更重要的事要做。平常都在睡觉的4楼鲨鱼，如今不仅攻击鱼群，甚至还和1楼鲨鱼车柱英打了起来。虽然对观察者来说，生态界发生巨变是件令人兴奋的事，但这次马元昌总觉得很不对劲，就像是有人在故意搅浑水。不过马元昌首先要扮演好观察者的角色。被发现破绽的陶贤宇落入了下风，车柱英瞬间便出现在他的身后。虽然这不关车柱英的事，但他还是想问陶贤宇为什么只用腿攻击，就像是有人捆住了陶贤宇的双手。如果一个人只使用上半身或下半身的其中一部分，那他能施展的招式就会相对减少。
这样一来，不仅攻击套路容易被看穿，就连防御也会受限，对手也能发动更多攻势。车柱鹰利用愤怒开启了超新状态，他的拳头再次靠近陶贤宇，携带着强劲的风声。陶贤宇的身体狠狠倒飞出去，直至撞爆了监狱的水龙头才停止。漫天的水花令陶贤宇想起了不好的回忆。那天又忘关没戏的他，本想大睡特睡一整天，只要在梦里，他那失重的身体就会轻松许多。但小狗去又来找他玩了。陶贤宇让康宇忍耐一下，等自己病好了再一起玩。可当他即将再次进入梦境时，康宇却叫个不停，又把他吵醒了。陶贤宇死死掐住了康宇的脖子，他不允许有任何东西妨碍自己睡觉。车柱鹰问陶贤宇还要打吗？他骑上陶贤宇，限制住其双腿。现在陶贤宇只能选择乖乖投降，但他却在这时用手掐住了车柱鹰。现在已经超过了陶贤宇睡觉时间30分钟。他告诉车柱鹰，自己之所以一直用脚，是因为自己的手是用来杀人的。现在陶贤宇就要杀了车柱鹰，他正用懒散情绪进入了超新状态。马元昌通过监视器全神贯注地看着这一幕，他将陶贤宇定义为深海中潜伏型掠食者天使鲨，那是极少数能在危机四伏的深海安然熟睡的生物。虽然平常他表现出一副沉睡的样子，但只要一清醒，他就会爆发出与鲨鱼相符的掠食本能。可这时马元昌却发现了不对劲，陶贤宇本死死掐着车柱鹰的脖子，他要让车柱鹰永远沉睡下去，可车柱鹰身上却骤然爆发出一股恐怖的气息。陶贤宇惊讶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他现在只想知道车柱鹰到底是谁。白毛在监狱2馆的日常就是牵着山羊散步，有次他刚好路过了车柱鹰一有空就去的地方。白毛听说是有关超新训练之类的东西，这看起来就像是被机关枪扫射了。他知道这种连续开关超新的招式是有上限的，虽然可以连续攻击，却不能一击毙命的结束。但山羊却像是突然被吓到了般浑身发抖。白毛欣慰车柱鹰找到解决招式上限的办法了，这看起来就像是被火箭弹炸过。车柱鹰在爆发气势后再次将陶贤宇击退，陶贤宇不知道那是怎么回事，车柱鹰可是有备而来的，他的拳头携带着愤怒朝陶贤宇打去。但进入超新状态的陶贤宇也很强，车柱鹰险之又险躲开了他的攻击。他明白以陶贤宇那股手劲，要是再被抓到一次就必死无疑。陶贤宇的手只有在杀人时才会用，那是他杀死康宇后，家人为康宇举办了隆重的葬礼，因为康宇是陶贤宇唯一的弟弟。据说死亡原因是煤气泄漏引起的火灾，年幼的康宇没能逃出来，家人们都让陶贤宇不要太难过了。陶贤宇突然回忆起康宇死前挣扎的样子，以及那断气前的最后一声哥哥。陶贤宇不知道自己到底做了什么，嗜睡的他精神恍惚到经常出现幻觉，家人们都觉得陶贤宇非常可怜，但亲手杀死自己弟弟的他只感觉到超级爽。陶贤宇生平第一次感到身体这么轻松，他终于找到了保持清醒的方法。过去的陶贤宇就算睡死也无法消除疲惫感，他的人生总是在梦境和现实之间徘徊，每天都痛苦不堪的陶贤宇在用双手扼杀掉一条生命后，从指尖传来了令自己感到难以置信的舒爽，但那股舒爽维持不了多久。发起攻击的车柱鹰暗道糟糕，抓住他腿的陶贤宇问他知道我为什么会加入天龙吗？因为像天龙这样庞大的犯罪集团可以让我尽情杀人。这时陶贤宇掐住车柱鹰的手突然划开了，原来车柱鹰在自己脖子上抹了清洁剂。陶贤宇不理解他到处躲闪有什么意义，但车柱鹰明白自己只要制造出瞬间的破绽就好了。陶贤宇最受不了的就是有人浪费时间，他要用最后的方法立刻结束战斗。车柱鹰突然感受到一股强大的压迫感，陶贤宇本超级不想用这招，因为用了这招他会累到3天3夜起不来，但他现在必须要杀了车柱鹰。车柱鹰能感觉到这招自己躲不掉，然而这时陶贤宇的身体却猛地顿住，因为吴泰山跟郑恩秀合力抱住了他的一只腿。就算这样，陶贤宇也最多被拖延1瞬间，但这1瞬间对车柱鹰来说已经足够了。所谓的超新就是超越自己的极限，但是要维持那个状态的时间是有限的。车柱鹰的解决方法很简单，那就是制造完美破绽的1瞬间，将原本只在必要时释放的力量全灌注在一击之中彻底爆发。随后一声巨响响彻了整座监狱，打出全力一击的车柱鹰已经是气喘吁吁，此时陶贤宇已经失去了意识。郑恩秀向大哥道歉，都怪自己害事情变成这样。车柱鹰微笑着让他们一起回去吧。与此同时的典狱长室内，马元昌正在对韩秀雅行使作为典狱长的权利。